来，各位网友，大家好，欢迎来到老郭的频道。来，这个是有关于投资讯息的分享哈。我本台并不推荐个股啊，你如果要找个股，欢迎去诈骗的台看哈。然后最近有一些媒体新闻啊，有一些媒体新闻在推荐一些所谓的 AI 个股哈，我会建议大家观望了哈，观望，因为你去看很多股票的现形哈，或者是它的营收哈，其实很多都是炒作出来的哈，那种奇怪的现形啊，短线的拉抬啊，哦，还有公司获利的本益比啊哈，都呈现非常诡异的状态哈，那我不讲是哪一家了，你们自己去看，因为我这边要分享的是一些概念跟尝试，那你已经看过两三集了，你买了吗？开户了吗？ OK， 那我们当然也有新的标的，那我现在在持续的收集它相关的资料，因为你要持续的不断有新的投资，新的目标去做买进嘛。那当然这次我的买进有一点早了两天啦齁。不要小看这两天哦，这两天就决定了你买的是不是最底部齁。买了再跌这样子。那如果正常来讲的话，是要说我之前有说嘛，你如果能够买三张，第一张买了，第二张就是补嘛，第三张就是追嘛。好，那我只能买一张，那我只能决定一张的。那如果我要在第二张，可能就是钱不够嘛，就没有办法追。不然的话，我现在的获利应该就是乘以两倍哈，因为我可以买在最低嘛，因为那时候我已经判断出最低的了哈。当我们买进的时候，我们是评估哈，因为我之前有说过嘛，我们在买进就是你要做功课，然后去评估底部在哪里，好，所以我们要去追底部，追底部在哪里，好，然后就是往下承接这样子。那等到卖的时候，就是有另外卖的技巧了，反正就是重点尽可能的去买低就对了，不要去追高。那我们这一期要讲的是什么？讲类股。类股，类股呢，在雅虎 Google 这边有这里叫做台股代号查询。其实类股我要提到的是，其实有两大分类，两大分类，一个就是传统的类股分类。传统类股分类就是在这边哈，他帮你规划好了，那当然他的编号跟他的这个所谓的类型，他会帮你排好。譬如说水泥类股就水泥类股，食品类股就食品类股。那当然这个是跟他上市的时候登记有关系啊，当然官方会检验嘛，检验你这个公司是不是符合这个类股这样子，这是一个所谓的基本分类啊。那我会建议你从基本分类这边去学习，去学习。那另外一种分类是什么呢？叫做题材分类啊。题材分类就分很多，那有可能消息面的，有可能是特殊产业或者是特殊集团。来，我们来看这边有没有，来更多排序有没有，有没有看到这里类股，类股报价，我们看到这里类股报价，来，传统的分类就是这边嘛，就是这里各种类股哈。那我已经告诉大家了哈，只买上市股哈，上柜什么囤凭证 ETF 什么收益凭证挖哥哈，我们都不要去摸哈，包含 YKY 哈，那些都不要去摸哈。你若搞买几行搞的，几行的搞的好啊啦哈，几百支给你拣哈，几百支让你选了哈。那再来我再跟大家讲，就是说他在针对一些题材类或者是特殊条件状态下，好，他会有把它分类出来，可是他不一定有在这边，他有时候可能是以新闻的形态，譬如说新闻的形态，因为因应特殊的新闻要求，这个有时候都有炒作的嫌疑。可是我会建议大家要去从类股的分类当中啊，你只要去学习认识这一只股，这个类股，然后这个股票，
然后这个产业的类型，你怎么去找出你需要的标的这样子。那在概念股，你们看到这个就是因应各种题材，他们把它建起来，把它建出来。那当然如果说这里面没有的，这里面没有的，那它就没有了。像你看这里有一个叫做人民币升值，对不对？那可是现在人民币没有升值啊，现在人民币在跌啊，所以它应该要列一个人民币跌的概念股。其实做股票有做两种方式啊，一种是做多，一种是做空啊。那如果你能够掌握空的讯息，你也可以反手做空啊，这也是一个方法。尤其是当股票越往高处走，那当然空头的出现的可能性越大，因为每一个基金，每一个所谓投资的集团啊，包含诈骗等等，他们所锁定的目标有时候是往多头走，有时候是往空头走，这是一定的。但是像最近台积电的那个新闻又出来了，那台积电的新闻又出来就表示什么？表示他要煽动人们去买。那我可以告诉你啊，当人家煽动你去买的时候，那表示什么？表示他一定来到一个高点，他一定来到一个高点。那不然我说过嘛，股票的价格决定于什么？决定于筹码跟交易很重要。你筹码买的人多，但是相对的要卖得掉，也就是说必须要有交易，他这个价格才可以定出来啊。不然的话，它可能就是往空的走或往多的走啊。如果成交价没有成交出来，那股票的价格就很难定，它可能会往上或往下这样子。所以筹码跟成交这两个是一个很重要的学问，尤其当你在买进或卖出的时候，你要对内外盘的资讯能够判断很清楚啊。那我也不能说我很厉害，我其实并不厉害，而且我资本很小。可是你要了解，我只要告诉大家，就是说如果你今天像我们这样一波的走势啊，如果说你在10个交易日可以做一次3-5%的获利或投资获利这样子，3-5%其实很小，非常小。可是你要知道，你只是一笔资金，你在10天内如果能够真的做到一个3-5%的获利的话，那你一个月就是两次等于就是你有6%的获利。那如果你100万就是60000哦，你懂我的意思吗？也就是说，如果你今天你做得很精准，一个月做两次就好，每一次都有3-5%的获利。那如果你投资的是100万，那就是你这个月你至少可以获利到这个3-6万之间，这就是一个概念。当然我也没有那么多钱，可是我要告诉他，你不要用价格去衡量，你应该要用获利的比例去衡量，因为你可能买的只是1000，你可能买的是1万，你可能买的是100万，你可能买的是1000万，但是评估判断的技术面是不会变的，差是差异在你买的张数。所以你要了解的是说，不是买大张就一定赚得多，相对赔的也多。可是你要学习的是，你能够掌握稳定而且胜率高的，也就是说你能够很确定这只股票是安全能够涨的，它是往多头走的，你要去确认这个数据，而不是说你今天买的是一个有风险然后有可能会跌的。这个我常讲的嘛，你究竟是在做投资，你还是在做投机？那如果你的投资的比例要越高，当然你的收益会减小，那风险当然也是减少。所以就是说，你同样的一个标的，你今天如果说你锁定是3-5%买进获利走，你的安全性可能，你的投资比例可能来到70%，但是如果说你今天想要它获利10%你才走，有机会，其实有机会，可是相对你有可能你没走掉，甚至你卡在高点，有可能甚至最高点你没卖掉，你还要再等更高，可是3-5%的人先走了，后来如果它突然狂跌你没走掉，可能反倒是赔了。那
你这一次的三到五趴就等于失败了。那你获利三到五趴走人的机会，当然是比获利十趴要走人的机会高嘛。那当然诈骗的一定会跟你说，哦，这次会涨十趴，会涨二十趴，会涨三十趴，叫你们尽可能的去买去追，好，这是一定的哦。不然他怎么出呢？对不对？他怎么卖掉呢？好，那你说高还要更高？那我不建议大家去追高高的股票哈，我会建议大家去买这个所谓的低档、稳定，然后空转多，或者是它是有获利的，然后有资金筹码正要进来，好，这个就是你要做功课，要去看数据哈。那之后我目前手上的这一支正在收集资讯的差不多了哈，因为我已经在逛卖了，也许明后天就会出掉了，因为它已经呈现一个卖出讯号了。那如果我买的更低的话，我会，其实我到最后会大概预估一下，如果我有最后有补那一个动作的话，它之间的差异是多少。可是我们不能说每一次都一定买到最低点，只能说我只是资金没有那么多，没有办法去 铺底。那可是大家的概念要有，也就是说你如果手上有的，你针对你的标的你切成三份，通常都会用到一跟二而已啦，追就不鼓励啦。可是三分之一的做法是说，例如我可以买三张，我去挑标的，譬如说你有四万，你去挑一万的股票，有啊有啊，也是有，也是有这样的股票，那我们就是做三张的规划。那如果说你只是你喜欢的股票是三万，那你手上只有四万，那你就买一张就好了。那买一张的话，你就是很确定的、很确定的在建仓。那当然你可能抓不到最低点，可是这个东西就是你要去学习的地方。那我们今天讲类股哈，类股。那类股呢有很多哈，每一种类股都有它的生态哈，你要去了解它的产业的生态哈。那当然，如果你在业内工作的，你就会很知道很多业内的讯息，这个我讲的话可能有一些人知道了，有一些在业内混很久的人知道，他们都会比一般业外的提早知道讯息。那当然你今天是高干的更可能摸到，因为记者也是要去采访嘛，也是要去收集资讯嘛。那如果你本身就是那个集团或者是那个产业里面的高干，你可能可以提早，好，譬如某某公司要跟某某公司签了一个很有利的合约，可这个东西可能还在谈，记者也不敢讲。可是你如果是核心人物呢，对不对？那你可能就跟你老婆说，哎，先去买我们的公司的股票，先买个几百张。但是要记得，这可能会牵扯到所谓的不当得利跟这个叫做内线交易，所以如果你做这个动作你要避开，也就是说不要用你自己或周边家人的名义去买，建议从亲友下手，这比较安全，因为这个所谓的 业内投资的所谓的内线交易其实是有时候会被起诉的。 OK， 好，然后来看一下电子上市类股，这就是基本的分类了哈。然后再来我们再来看电子产业，它另外帮你分出来了哈。然后再来就是概念股，概念股就是它，你看这里有一个叫做 AI 人工智慧，最近很夯的，我们来点一下。有没有看到？它就把你点出来了，这些都跟 AI 人工智慧有关的哈。可是我会跟大家讲哈。还是四星 KY 哈，看它这个列表哈也不一定准确哈，因为其实这些产业所谓的AI 的定义，它只是一个新闻哈，它就是不是很明确的哈。就像说我们今天一台 AI server 好了，它所牵扯到可能有生产线的所有的供应商。好，比如说电源供应商啊，那我卖 PC 也是电源供应商啊，我卖 server 也是电源供应商啊，我卖家用的 notebook 也有独立电源供应商，其实都是同样电源供应商，可是他就硬要把它扯进来 AI， 为什么呢？因为这是一个概念，可以炒作股票，那所以你要去
一只一只去了解，去了解它的这种题材性的原因，它是究竟是成为供应链当中的哪一个环节。那哪一个环节呢？好像你看宏基 它可能只是卖个电脑 notebook， 然后讲说我们有建立了一些 AI 的连线啊，什么挖歌啊，程式啊，可是也许台达电它是卖 server 的一个供应商啊，金宝可能只是一个零件商啊，鸿海它可能设得更广，它也许有所谓的 AI 的大数据的供应啊，也就是它可能自己要成立一个类似 AI 中心或什么等等等等啊。可是说穿了，这个就是只是一个概念哈，概念并不代表什么哈。为什么？因为我说过嘛，一家公司的好坏哈，是要看它的，你们看也有跌的哈，是要看那家公司的基本面呐，啊，不是说一个概念你就让它涨或让它跟哈。其实我昨天看一个新闻哈，它也有提到 AI 哈。但是他列的有几只股票在这一个举列里面是没有的，所以跟大家讲就是说这个技术面的东西，基本面的东西，你们看到哎呦，你看他有赚钱，为什么他跌呢？你有没有发现他今天是跌呢？为什么？他股利还分了不少，去年呢，对不对？可是他这里，这个跟大家讲这种东西，这种东西有没有看到？这个就是人家常说的，就是他可能因应题材在某一年赚了大钱，可是其实他整个公司产业的基本面其实并不是很赚钱。那当然涉及经营的部分，尤其这个叫电脑周边的东西，你知道他在卖什么吗？还有像这种这都是炒作类型，这种都是刻意炒作类型。还有 K 线如果这样跳空，这个都是会有问题的。你看跳空跌补回，跳空涨，这表示什么？表示也会一个大跌会补回这里，所以这个东西就是炒作类型的，不要去乱摸了，不要去乱摸。那你看它今天就跌了，那人家在涨啊，你在跌，哎，看不到法人了，哎呦，这更糟糕哈。OK， 这个外资法人这个东西，以后我们再来谈的哈。然后刚才同业比较好了哈。好，同业比较来看，好，美股盈余，在这个类股哦，它这个类股哈，这个雅虎奇摩有一个特别的地方，就是这个同业比较哈，这个要让你去多利用哈，多利用哈。因为这个同业比较这边呢，它可以看到很多 information， 也就是说同类型的股票的比较，同类型的股票它可以让你去比较别人之外，还可以让你看到这一次的问题，再来就是什么，再来就是甚至你可以挖到其他的宝，这是一个方法。好，那我们再跳回去产业类别，因为我们接下来讲产业的嘛。首先呢，我相信有在工作的人哈，你对自己一定有一个自信啊哈，自信就是说你对某方面的新闻比较关心，或某一个产业的类别你比较关心哈。那可能有些他可能要长时间经营哈，这是类股的线形图哈。有些他的产业是你要看一整年哈。那有些你可能就是题材性走得比较快，好像电子股就是这样哈。那有些类股就是要看长远的哈。来，我们来看一下哈。那你怎么从类股当中去找出你要的？那我刚刚讲的有没有看到同类比较的那一个功能？那个其实就是让你很好用的一个工具哈。那我们今天来讲什么呢？我们随便挑一个啦，我今天不刻意的去，我一直在说哈，我们是不会去刻意去这个哦。来啊，刚刚讲概念股对不对？概念股你看到这边哈，还有一个东西叫这个集团股啦哈。
好，它也是属于一个我说的嘛，题材性哈。题材性呢，它就有很多分类了哈。那我们从基本面去看哈，基本好就是产业类别哈，这就是包含全部了。那其实这些也有包含啊，也有包含各家哦，可它会混。好，尤其是这种概念股或者是集团股哦，因为它可能某一个集团它就包含很多产业哦，譬如说这个长荣哦，它可能有航空、海运哦，甚至它有陆运哦等等其他的。那可能宏基哦，它也有很多公司子公司哦，然后义联啊什么的，这些有的都是老公司哦。你看还有台南帮也就是说老板都是台南人啊，台积电呢概念股集团股就是它的上下游甚至它的子公司或者是它有投资的这个东西，这个东西就是你要去看了。中华电信可能你看点一下中华电信好了，通常会讲到集团股呢可能就是跟这个母公司是有关系的啦，可能他有投资或者是占股比例或者是一些合作关系的你看大义做车灯的嘛，你看我都知道那怎么知道呢？来给大家，等一下给大家看一下其实我们不知道大爱在干什么的，可是你看他可能跟产业结盟或者是同业或者是有投资，你看大爱 TVC 这车零件呀，来我们看一下他的产他的技这个基本资料了，来看这边基本资料你要这样去认识，当然如果你今天是要把投资当作是你的人生的计划的话，我会建议你一个产业一个产业类别去了解，因为不可能全部一直涨，不可能全部一直涨。那如果有很多的资金要拉，那最好的方式是什么？就是只拉一个类别，或者是只拉个股，因为资金没有那么多嘛，所以要全部一起涨机会，就是消息面为主了，而不是资金面，不是筹码面。那筹码面他可能都会刻意的去拉一些个股或者是指标性的类股他没有开起来这个界面怪怪的来所以我们才会讲说在某个类股里面它会有领头羊这个东西你经常听到领头羊，也就是说这只领头羊有筹码资金进去之后，它带领的是一个所谓的风气，也就是说让所有的持有者有一个心态认为会再涨，所以就会有惜卖的动作。那惜卖的动作表示什么？表示如果有人想要买，那我之前在内外盘有说过了，那你的买卖点你想要买进点就可能会落在外盘，所以你的外盘的指数就会偏高，那这只股票就是往上走，因为它的交易是落在外盘嘛，那就是外盘价会带领的股票往上走这样子。那再来就是说，如果今天大家都是想要卖，那你的交易就会落在内盘，那内盘就是想要卖的，想要买便宜的人会挂在那边，所以伪买跟成交它是不一样的，它不一样的，伪买挂在内外盘跟实际成交落在内外盘这个都不一样的东西，你要观察它之间的变化。然后再来就是说我们讲到就是类股的领头羊，那怎么去判断类股的领头羊呢？例如说我们有塑胶好了，塑胶好了，那你看哇几百几十几十支，我说过啦，如果你今天一支行，你就都很行的啦，就是说你今天如果一个类股能够玩到很厉害的话，那就是真的很厉害了。
你看今天台硕跌 1.1 台硕是不是领头羊？我跟你讲，台硕是领头羊，为什么？因为它是里面价格最高者，我们可能称之为领头羊。好，这是一个啊、哦、一个说法啊、哦。啊，再来就是它的 EPS 最高的，也有可能是领头羊。啊、哦，就是说它获利最高的，我们也称之为领头羊。啊、哦，再来资本最高最大的，或者是它的决定是足以撼动单一市场的，我们也称之为领头羊。哦，也就是说，像半导体业，我们就称台积电是领头羊，但是笔电是不是台积电？不见得哈，因为台积电可能是笔电的供应商，可是笔电的领头羊是谁啊？这我们就很难讲了哈。也许是宏基，也许是华硕，也许是技嘉，它会根据不同的基本面，啊，去提出这样的说法哈。可是基本上的几种概念就是：第一，资本大，老公司，好，然后再来获利要多。那我们从什么哪里去看？除了你基本面可以去看之外，就是看同业比较，哦、看同业比较。好，来，我们来看获利好了，美股盈余啊，哦，美股盈余，哦，美股盈余三，哦，那你要看哈、哦，美股盈余干三就高，就一定是领头羊啊，用羊吗？不一定哦，好、哦，不一定哦，因为他卖的产业。他的卖的东西还不大一样哈，他卖的东西还不大一样哈。可是基本上你排在前面，就是你那个产业的领头羊了，就是你靠靠探底啊。大概认为说，还要跟大家讲哈，这个数据不是只看一年，他可能要看十年，啊，还要看你的市占率。也就是说，今天达新他可能是买雨衣起家的。还是卖塑胶啊，他可能有一个他的来哈，达新啊，你看文具啊、医疗器材、皮件啊什么的，你要知道啊，他如果可能卡到一个医疗器材制造，也许他有做一些防疫的东西，好，那可能就因为这个大赚钱，就造成他今年赚很多钱，可是他在塑胶方面的东西，可能就。你看不到他赚多少钱，好，或者雨衣啊、文具啊这些啊，把它股本啊，现金股利 3.5， 你们看它配 3.5 啊，你们看它2022配 7.41， 5.29， 来，我们来看一下股利好了，有没有发现，它从2019开始就开始赚大钱了？为什么？因为它有牵扯到医疗用品的东西，我觉得它可能有牵扯到防护衣或者是一些塑胶医疗类的东西啊，让它生意赚得非常好，你要看它的现金股利这几年都配得非常好，尤其今年配得非常好，3.5 殖利率在4到4.74，除息日已经除完了啦，它是5月17，我们来看价格，那怪不得跌，除完就跌了哈。那跟大家讲，如果你今天是要做所谓的长年投资的，又来了哈。啊，这个在开很慢哈，为什么呢？1315，来看这样开会不会快一点？来这里哈、哦，哦，你看它有一个这样子哈、哦，你看它这个是呈现多头往上走啊哈、哦，那这个是几号啊？4月10几号哈，你们看到它有一个跳空，我说过的哈，跳空高点你没走，跌回，那这个是什么？这是除权动作吗？除息，你们看到4月14啊，4月14。没错，4月14。
来，所以我跟大家讲啊，你看4月14在除权的那一天，这个叫做什么？这就是典型的拉高除权了哈，拉高除权，也就是说真正厉害的人他可能在这几个点买进，在这个最低点买进，然后因为他除的多，所以他会有一个很大比例的从三点几跌到74块、73块、74块跌到71块，除4块嘛，所以多方啊，就是要除权那一方哦，吸收整个拉上去哦。正常来讲啦，在这边买的人在这边就卖掉了啦，哈。可是因为他买的够低，他买的够低，他经得起除权的这个价格，所以他不见得走哈，他可能除完权再走，所以就会引发一个卖坡，好卖的卖潮啊，哈。也就是说，我已经拿到除权的价格，而且我本身账面是没有损失。我买到除权的价格，我买到低点嘛，然后我除权了，我赚到这10块钱，那我的账面没有损失，所以在这边我不卖，我让它除权，可除权的时候我价格还有赚，所以我就走了，我就卖掉了。所以除权这种拉高除权的不见得会回填，那如果你今天买在这个最高点，就是某些影片嘛，他会说，哎呦，这个大家要存股啊，齁、哦、啊，除4块钱齁、哦、70几块除4块齁、哦、算很高齁、哦、那大家买来存股啊齁、哦、买74块齁、哦、存股齁、哦、你可以赚4块钱，不是哈，不是这样子的哈，你要买的价格股票跟你的价格原来一样，那又包含除权涨的，这个才是你实际赚到的哈。那你买在这里，它、除完权，你账面上多了4块钱没有错，可是你股价就从这里跌到71块。那如果你今天买在74块哈，74块啊，你这边股价跌到这边了哈，那它可能还会继续跌哈。那你没有走，那你这4块不见得是实赚的哈。通常我们会讲说，填息跟除权哈。你一定要有能够回填回去原来你买的价格的那个机会，才是你实际赚到的钱的，不然的话你可能白空一场， 白搞一场，你买到这么高你赚到除息，可是问题是你股价可能就瞬间就跌下来了。那通常这一种拉高出货的，它不见得会回填回来这个价格，它就是故意除权前拉。除权会有两种行情，一种是拉高出货回到原来的原点，所以这个时候在高点叫你们去存股的，那就是要叫你们去当垫脚石啊，把它垫高，因为它不能再太早跌下来嘛，因为它开得越高，相对对他们低档买的人来讲，他在除完权他还有赚，他当然就先卖了，这是一个长久以来在股市里面的操作方式。那当然也有一种是所谓的除完跌下去再拉回来，除完就是杯杯除，然后再填回来，那个是比较传统的做法。然后这几年都是习惯把它往上高高拉上去。那既然你知道这只股票有这种动作，那我们是不是可以期待在下一次，下一次，那你看这个波段是多久以前，它这个时间是3月17，也就是说我在一个月以前，我在一个月以前出现相对的低点的时候，它可能有一个均价去评估了，相对均价，相对均价的低点，也许它这个价格是，你看它低于几日线啊，它可能低于60日线，或者低于20日线，甚至低于更低的线，或者说接近前一个底部，接近前一个底部的低点，然后又出现下影线反弹，那这个就是一个除权前最好买进的低档，也就是我们一般来讲的存股最佳时机了。那它当然不可能是一整年当中最低点，一整年当中最低点可能会出现在除权后的下跌。好，那像这个的话呢，就是跌好，谢谢。
好，那像这个形态的话呢，就是做长多啦，因为公司稳健嘛，然后再加上筹码稳定，啊，这个就是一个炒作的形态啦，硬拉，就是应该是公司派或市场派有大股东持有想要赚这一波，那如果他不做这一波，那就很惨哦。为什么？因为他如果没有做这一波拉高的动作啊，这个价格可能会从这里直接跌到这边来，从直接从71跌到66，好，跌破啊，跌破66。好，那我跟大家讲的就是说，其实你看这个张数啊，才100多张，你们看到下面成交量才100多张而已啊，也就是说今天像这种所谓的比较冷门的公司，冷门的公司，它不是不好的公司哦，它是有赚钱的公司哦，它甚至在同类股里面是获利排前面的哦，可是人家就做这样做了一波，在四月份就这样做一波，我没有注意到，我没有注意到，可是这个形态其实应该很明显啦，这个叫做我们以前常说的叫做出圈前行情啦，每年都会搞一次啦，那不一定是这一支啦，很多类型，就是六月以前我们会做一波所谓的出圈前行情的布局，然后当然挑产业啦，因为每个产业出圈前的时间跟出圈的方式不一样，所以变成说你要挑你要的目标，你就要从提早一个月，或者是它会有很多公布的讯息去看，那你看这样的形态这么漂亮，然后又好，那如果说你今天是抱着说啊，我今天一年当中它也有赚钱啊，好，股利不错，我要存股，那其实在这个低点才是你存股的好时机啊，好，你看它有几次机会，1234，它来到69，啊，你看这个前部底部，那这个价格很漂亮啊，它有一个两个底部支撑。好，三个底部，甚至还有一个最低的在这边哈。那我们可以看周线，好，看周线。哇靠，你看这只周线就可怕了哈。哦，这只周线可怕。那你这样看的话，你就知道说它在在60、70这边哈，60、70这边，它有一个很强的支撑了哈，就是这条周线的20日线，好，20日线。好，二十日线，那可是它以前也曾经低档过，也曾经高达这么高的，哦，这是我故意讲2021年的，哦，它这个就是它就是这一波赚到钱让它大逆转了，呵呵，这应该算防疫概念获利的了，呵呵，防疫概念股，哦，那时候我们在聊防疫的时候就有提就讲到嘛，譬如说不织布啊，或者是一些防护衣啊，呵呵，这个都跟塑胶有关的，树枝有关枝类，那像它的话这就属于比较末端的产业了，每一个产业它会有前段后段，这个你要懂的，就是说今天你的目标的公司它是做整个产业的哪一个段落，就是说是末端零售或者是最原始的原物料，或者是加工，或者是主要制程，半导体就有分，或者是副厂，或者是周边的卫星厂商，或者是协力厂商，这个东西你要知道你买的股票的类型它是位居哪一个位置，因为同类型的东西或者同一个产业的东西也会因为市场的因素来影响你的股价，它不一定是全面涨，而且它也有可能是一个叫做轮涨，那轮涨有分很多，就是说今天可能这个类股里面，这个类股里面有十只，有几只，我们看一下，好，譬如说今天这个类股里面，塑化类股里面它有这么多只，但是它也不见得是每一只都涨哦，可是我们知道的是，如果今天台塑南亚大涨10块钱，大涨10块钱，它可能影响因素有什么？这个产业类别有什么产业呢？比如说国际的报价，塑化报价涨了，它的原料来源涨了，
例如石油、哦、或者是其他原物料 OK， 那当然有的是来自中国大陆了、哦、那当然有的是整个亚洲市场，也就是说今天如果这个原物料中国也有出产，台湾也有出产、哦、或者是美国也有出产，那今天台湾如果出产是占 70%， 越南可能占 60%， 占 20%， 中国占 10%， 那台湾就是主导价格的地位嘛，所以台湾含涨那就是整个产业都涨。好，那如果今天产业 70% 的产量在中国大陆，那台湾只有 20%， 那价格就不是台湾含的算了。可是如果今天中国大陆如果突然被制裁了，可能它的 70% 卖不出去了，那其他各个国家就只能跟第二高的或第三高的去找、哦、找、欸、你的材料比较合乎规定，合乎品质，合乎价格，那当然价格就变成我们说了算嘛，那你可能就突然看到说、欸、这个产业类别就高升起来，价格就飙起来、哦、那带动的是什么？可能是所有的塑胶类品通通跟着涨，这个就不是所谓的实际筹码在控制市场，这个就是我讲的消息面。那消息面会造成一个什么？造成大家都觉得会涨，所以惜售，主要是这个惜售的动作会让市场上想要来追买的人买不到，他就除非把价格往外盘挂，就是挂比较高的价格，那你只要成交在外盘，价格就往上走，是这样的影响。不是说真的这个莫名其妙股价就高起来，不是，关键还是在于筹码跟成交的位置，也就是人下单的心态、啊、当大家都吸收，你想买你就必须付出更高的价格，是这样的概念让股票在涨。那当然就是说为什么台塑今天会跌、啊、人家南亚在涨、欸、对不对？哦，高高啊、这个哈、哦、我之前有说过哈、哦、这是一个绞刑整理啊、哦、也就是说一波一波一波这样做哈、哦、这都是有特定的族群在做啦，做波段啦、哦、可是你要知道哈、哦、这个我不见得做多多哈、哦、我会建议做横向哈、哦、为什么做这种多多的哈、哦、它会到最后这个三角形会越来越小，三角形会越来越小，也就是说获利空间会越来越小，因为大家都在抓那个价格差嘛， 就像我讲的嘛，我可能买了涨了3-5%我就走，然后跌到一个程度，比如说这个你看它很明显就是20日线破20日线破20日线破20日线逢低买，破20日线逢低买就上了，还来不及买就上了，然后又20日线又买、哦、那上升的比例我们看到它都差不多的，可到这边突然降低了，表示什么？表示它在这边的时候其实已经呈现一个绞刑整理状，就是说获利空间慢慢在缩小、哦、这个东西以后可以再另外谈、啊、可是我现在刚好在讲 有时候就会提到、哦、你在做间距差的，这叫做做波段、哦、做波段间距差，你会发现每一次的获利不是越来越高、哦，它不是说我越做越高越做越高，除非你的成交量跟得上，但是没有，这就是固定的成交量，大家再比看看谁的技术高超，谁抓得准。可是问题就是说，这我跟你讲的嘛，就是说永远会有人想要比较早走，为什么？因为有的人会套到，那下次再等到这个机会，他可能超过这里一点点他就想卖了，因为他这里没卖掉嘛，他也许买在这里，可是他有跌回来，他就说我要求了减赚一半，所以他可能这一波他就会提早走、哦、所以这种心态就会让有赚到钱的人又想提早走，可是他明明知道这是一个多头做波段的心态的时候，大家就会去抓高点先走，那只要大家都想要提早走，慢慢的这个夹角就会越来越小越来越小，所以你就是从每一个高点去判断、哦、你是不是要提早走，可是相对的你每一个反弹点在缩小的时候、啊、就是说预期买进的心态它并没有跌那么多、哦、并没有跌那么多又买进来了、哦、
有固定的特定的族群在收这个做区间的时候，你就发现成交量并没有增加，就是没有新的资金筹码进来，那就是这些人在搞。这个、欸、你不要小看、欸、这一支高板贵口，这一定是大型的特定的。我来看一下主力进驻，去观察这些人，去观察这些，这个通常都是有特定的大户在对炒 或买进买出了。在雅虎奇摩是没有看到，没有办法看多日，其实这个可以一只一只拉出来看它的长期投资状况，你可以发现某些团体某些人他在买进的点或买出的点是很漂亮。这个我们在讲外资的时候我们再讲，我今天讲的就是类股。那当然这样的话你就会期待什么呢，就会出现一个叫做脚型整理的末端呢。如果有大资金来，你看它没拉起来，你会看到它有大资金来，它有大成交量来，它并没有喷出，它这天是大涨没有错，可是问题是它没有往上走，它隔天就下来了，喷出的隔天是卖点，可是它要一拉上去，可是它还是遇到上影线。其实这种脚型整理的末端我都不建议去买，为什么呢？因为通常做到这边的时候我可能会建议你就换了啦，这就不要做，这个这个这个熊这个卖呀，这个这个已经变成什么了？变成说买的人多，买的人很多，大家都想卖，大家都想卖了。那如果没有新的资金进来当白老鼠，很可能就出现像今天这种状态，就会有一根绿。那这根绿呢，最好不要去灌破，灌破拉高这一条线，因为这个一灌破下面没有支撑线，下面没有支撑线就不知道它要探到哪一个底，探到哪一个底人家才会回来买，因为有可能会形成一个恐慌性的卖压，就这边不见得守得住，说不定就来到这边，你懂我的意思吗？这个有没有下影线，这个要看实际的状况，那也许他今天有守住，那可能他又做一波从这里到这边，又做一波从这里到这边，就是到这个就是 4.8， 他这边这个太小了啦，我跟大家讲9块钱要扣 0.9 耶，你这个股票赚一块没赚钱耶，赚一块是了钱。好 ，OK， 我们再回到讲产业了哈，就是说你除了它的产业所市占高，好市占高，然后赚钱第一，规模第一，然后它的产业所谓的市占第一，这些都可以称之为龙头了哈，龙头这样子，然后你获利第一不见得是龙头啊，跟大家讲一下哈。获利第一有可能只是因为它赚钱比较高啊，那你可以用这个所谓的同业比较里面去看啊，看譬如说我们想要知道说它的盈余啊，盈余不要碰 KY 哈，不要跟 KY 是海外的公司哦，出事找不到人哈，就这么简单啊。然后再来你看这几支哈，这几支啊，这几支这里啊都有排名啊哈，那我就不跟大家一直一直去讲了，因为有机会我们再讲，因为我觉得一只一只去看是你们个人要去研究的，那有空你可以去看。然后现金殖利率就是针对他去年的就今年出席的，你看雅聚反而比较高，为什么呢？为什么呢？因为他配的比较漂亮，他价格比较低，然后本益比本益比配，你有没有看到延州这一家小公司，你看到 12.33， 它的本益比，为什么本益比漂亮的话就表示什么？表示它的股本低，然后公司赚的钱去跟你的股本比会相对低。那你们看到这雅聚它排在第四，然后再来现金殖利率在第二，那表示什么？表示这家公司的去年啊，它是一个获利跟本身的价格是一个很值得碰的啦，
哦，今天可以7.5啊，才这样讲哦，人家就进去了哈、哦。可是这个只是一个基本分析，你还是要进去细看，细看，好，细看它。你看它殖利率是4.55，有没有看见除息日7月27？那剩现在几天？剩下剩一个月，啊，现金股利啊，这是配现金哦。那如果股利就不是殖利率了哈，股票就不是殖利率了哈。哎，殖利4.55哈，为什么呢？来看一下价格，它配1.2啦，它是27块配1.2啦，好，27块配1.2，好，你就知道它配的多好。来，它在低档盘整哈，跟大家讲哈，如果你对这一支股票除权啊有信心的，有赚钱的，你们看人家在这里做了三个波段的，这就是一个很漂亮的 W 型整理往上走哦，然后突破哈，那突破会不会有卖压？会有哈，那你如果在这边买，那就是笨蛋的啦哈。可是在这边买，你不见得聪明。可是如果你有在做这个资料的数据分析的话，这个 W 型在这边形成的时候，你可能就进来了哈、哦。这就是一个很漂亮的交叉点哈、哦，好 K D 交叉点，然后再加上这里有一个底部，这里有一个底部，那当然实际上你要看当时的筹码了哈、哦。可是这是一个很漂亮的买点是在这边了哈、哦。那当然这边没有上去又跌了，好、哦，像我买的那一只是跌，然后又跌得更低，可是今天已经上去了哈、哦，今天又涨一块多哈。哦，已经超过我当初设的3%了哈。那当然我一直有说哈，这个最佳的卖点哈是在喷出的隔日哈。像这样的话，它有爆巨量喷出，那可能就是这里一个压力哈。所以就是上影线、上影线哈，上影线出现了哈，其实能够卖到最高是最好了。可是这个难讲啊哈。通常是喷出的隔天卖了哈，喷出的隔天卖了哈。可是如果你买在这个点的人，我是建议你就不要丢了哈，因为你丢的话，你再收可能就收在这个价格了，你可能就收在这边的价格了哈。因为什么？因为他要除权了哈，他这个就是典型的，就是说他想要在除权前拉一下，好拉一下，可是拉一下有可能除完又掉下来了哈，除完可能又掉下来，掉下来可能就是，也许又回到，哦这个这里的 balance 啊哈，这边可能会有一个均线哈，可能会回到那个均线，可能就是这个。这个蓝色这个26.31啊哈，可能26，可是回到26这个区间了、啊，跟拉上去，然后又跌回来26这边盘整哈、哦，那基本上公司有赚钱嘛哈、哦，啊本益比又高，好、哦，亚巨是远东的，好、哦，在林园啊、哦，来我们再看一下首页哈。哦，集团股哈，啊，远东，远秀、富邦也啊，对，智超、鸿海等呀，哎，好，远东集团是叫什么集团？哦，有时候你可能找不到哈，那你就可以这样打啊，远东集团，有看到远工集团股、亚东集团股啊。这是远东的啦，亚尼啦哈，亚尼。哦，那亚巨不是吗？哦，我以为亚巨是，亚巨不是啊。哦，那就不是啊，那就不是了，那我就误会他了啊，误会他了哈。误会他了，他不是哈，他是自己一间公司。我以为亚的都是远东的哈。
好，就这个你不能怪我啊，因为他就是有亚尼啊，因为刚到东联，这都是远东集团的啊，远东新啊，远东银啊，远百啊，远传啊，你看亚尼啊，东联。啊，你看大家网络上很多好很多可以看看股票的地方了哈。啊，你看啊，他这个也是在做波段的哈。所以，我跟大家讲，就是说，你今天只要有做功课哈，然后维持一定的低档、一定比例的你做低档的承接，然后做一定比例的卖出，其实都是有获利空间的。可是相对的，你要做功课，你要挑对股，不要去买一些很奇怪的类型的哈。其实我们这种都是很传统的类型的啦，这就是固定的一种作为波段的哈，小波段行情。那你就是抓一定的比例的跌幅买进，抓一定比例的涨幅卖出，一定跌幅买进，一定卖出。你看它这个就是沿着这条蓝紫色的线，这条什么？60日线，好，60日线最低点，好，像这个接近60日线，破60日线，好，那当然你说这边如果遮住这样破底，你敢不敢买？它有下影线啊，这还拉一个上影线的卖出嘞，哦，这边就算你不敢买，这一支你应该敢买了吧？其实这个数据都是有筹码去叠出来的啦，所以变成说，你说啊这样看起来很可怕哈，其实在当天哈。就像我现在买的这只个股，它买了之后它跌了大概1块钱，跟我买价大概跌1块钱。可是从这跌的1块钱当中，我就发现底部出现了，就是我买的有点高，那因为我手上没有资金嘛，所以没有把它补第二张。那其实最好的状态就是说我这个时候确定底部了，因为我可以看出实际上它在固定的价格是有大单在收的，然后如果我能够补就很漂亮，然后再来就是我们看当日的外资的进出状况，我们有看到原来在卖的人又回来了，他又来反手接，而且那时候没有讯息哦，没有消息哦，他们回来收的时候没有新闻，那等到他已经从跌的那个价格拉回来我买的价格的时候啊，他放了一个消息出来，放了一个新闻出来。哦，那新闻当然是利多过新闻啊，也就是说其实真正的外资大户在做手啊，他已经在这我认为的底部又跌下去的那个动作，我也怀疑那个跌下去的动作也是他们操作的啦，他们其实是可以操作内外盘的，这有钱就是可以这样搞啊，就是说我认为的底已经不是最底，为什么？因为这些集团他觉得他还要让他再跌一点点他才买，所以他们就会操作一些手法，哦，让盘面价再往下跌，因为他如果再往下跌太多，哦，可能会破坏整个线型，哦，所以他也不敢这样做，哦，他也不敢这样做，他可能就是说我们不要去造成已经买上手的人的恐慌，但是他可以逼出最后有恐惧者的卖单，他再便宜去收，这样子，哦，这个就是一个操作了，这个东西其实我也不是业内的，我可以大概讲这个模式，可是实际上他怎么用内外盘去控单或者是下单，当然现在已经可以用电脑了啦，是更方便了，可是我们不能这样讲，因为这个就是手法嘛，手法我只是跟大家讲的就是说其实这个东西是内外盘跟尾买尾卖，尾买尾卖是假的，尾买尾卖它是可以控制的，那内外盘的话它是依据你的交易的位置，哦，所以这个东西其实是你要去观察尾买尾卖跟实际交易的内外盘的差异性，哦，来判断这个成交有没有，哦，有没有问题啊，哦，啊这个就是经验啦，啊哦，这个就是经验，我建议大家要去学，哦，不要听人家讲说啊跟你说明白啊跟你说啥会，哦，说明白没有用，哦，说明白没你自己学的好，哦，那当然我们这边看，哦，美股盈余对不对？美股盈余对不对？那当然这些负的我建议你就不要看了啦，哦，负的公司赚不到钱的公司你何必去看它的股价呢？你懂我的意思吗？为什么？因为它可能是靠消息面在撑，哦，它可能是靠消息面撑住它的股价，
那如果说今天他刻意人家要炒作的时候，他只要报一个他不赚钱的利空的消息，那价格是不是 就下来了？哪怕他是产业的龙头都一样，你看他今天涨了 4.5， 他也是24块哦。那如果你长远来说，这边买到的人怎么办呢？你们看到 28.7 跌到 23.8， 你们看到，然后你说这个做波段横向，我跟你讲，这种赔钱的公司哦，再加上你看它的成交量哦，1000多张，我会不建议这样买啊。当然它这样看起来有点像多头要往上走了，因为它之前跌那么多了，可是这都是卖压哈，这都是卖压哦，因为卡在这边的人可能会在你上去的过程中吐出来，也就是说，他今天如果说今天就算今天涨了，他可能明天上去25，这个24.95哈，可能25哈，可能25就是一个卖压了哈。可是你要看他上不上得去啊，因为没有量啊哈，你要有量才能够上去哈。我们讲就是活水了哈，都你们这群人在玩，那股价上不去了哈，所以他需要一些题材哈。那当然。这些题材，你有赚钱的公司比较好做题材，还是赔钱的公司比较好做？怎么样？是要讲本梦比嘛？哈，那个骗人的本梦比，还是什么？哎，止跌转止亏转盈哈，这个东西都是一个哎骗人哎骗人买的手法哦。什么本梦比未来会很好哦？还有什么未上市股票以后会几百块哦？还有什么那个？止跌反升哈，我跟你讲，伊啊撩五档，你给你看止跌反升哈，那你也等他开始赚钱再说了哈。你不要以为说老是看那个新闻说啊，那什么8块钱会变成80块哈。有啊，以前啊国巨啊哈，也国巨就是这样子啊，跌到全额交割股了哈。啊，现在一只几百块啊，你马上看淘鸡有没有那个魄力哈，经历了几次重整哈。对啊，所以不要去想说每一只都是这么简单哦，你早就卖掉了哈。在股票上哈，你变成壁纸的还少吗？对不对？但是你要知道，变成壁纸的都有一个条件，就是公司并没有赚钱，甚至赔很多钱。那你何必自己找麻烦呢？去你赚钱的公司，技术面、基本面好的，你不去买，你要去买一只。赔钱的公司，哪怕它是股票比较小一点，股价比较小一点、哦、不管你的股价高还是低，你的基本原则是不可以改变的、哦、这个是挑股的原则、哦、然后再来我们来讲一下这个财务啦，我们来讲一下财务好了、哦、那你们看到这个东西，这个可以去跟去年比啦、哦、你们看到比去年还要差、哦，比去年还要差、哦、去年还比较好、哦、那不要看这一支，我们看别支、啊哦、太烂了，不要去讲这些赔钱的公司、啊欸、看到、哦、它还有分 哦，在这边、哦、来小支的、哦、我跟你讲、哦，我之前有讲筹码哈，筹码是可以影响一只股价的，这是没有错，这是事实。但是你要知道一间公司的股价能不能够撼动它的资金是有一定的比例的。也就是说你今天股价越高的公司，你要撼动它的股价，你就要需要更多的资金。所以它可能要联手很多资金的集团来跌这只股价了，就是 把市场上的卖盘给吸收掉，然后把买盘都收到自己手里，然后就不卖了。那不卖之后怎么办呢？不卖之后就是市场上的股票都被他买了差不多了，就是说买盘已经呈现多于卖盘的时候，他就会开始喊进，他就开始喊进。那前面这个动作呢，他要花掉多少钱？他有可能是要买掉市场上5%的股票，可能10%。那你来想，一只90几块的股票跟一只只有9块钱的股票，哪一只他比较好处理？当然是9块钱的。所以变成说，
那些很奇怪会暴涨的股票都会出现在一些比较资本小的股票，就是说小股小公司啊。那我刚刚有说嘛，你今天如果你要去贪图这种风险啊，这种所谓的暴利，这就是投机啊，投机。因为这种股票如果它暴涨上去，你不止没追到，你还可能追到最高点，然后等到它暴跌的时候你是卖不出去的，因为没人要跟你买，懂我意思吗？所以不要去贪图这种东西啊。那当然你说如果技术面啊基本面都很符合，那这只股价可能也不高，有赚钱，那你去这样投资，我是不反对的。因为我讲的嘛，价格并不是决定一切，可是我只是告诉你说股价是会吸引，吸引这些所谓的 各地势力来投资的影响层面。也就是说你今天如果有一家好公司，它股价低，那它当然股价没什么动，可是你提早发现，你去看到它的报表，甚至它的题材很不错，公司有赚钱，你先买了，然后突然哎暴涨了，这就是你的眼光好了，这是你眼光好。那当然暴涨了就要你要评估你要不要走，这就是这样子。那你不能说今天这只股公司很烂，然后基本面什么都乱七八糟，然后股价呈现很异样的现形，一看就知道说有人在乱拉，然后股价又很低，然后公司资本又很小，那个东西就是有特定团体在拉了，就不要去买，我建议不要去碰嘛。啊，你听到消息，我想听到消息都是后面的了，都是人家已经买好，人家买不会跟你讲。那为什么要跟大家讲说你要投资龙头，投资资本比较高赚钱比较多的，也就是要避免踩坑啊。所以有时候我们说常年在股市投资里面啊，真正的不是赚最多，真正活下来的不见得是赚最多钱的那个人哦，有可能是踩坑踩最少的那个人才能够活最久啊。因为赚最高的那个人也可能踩到最大的雷啊，因为当你要狙击别人的时候，你相对的也可能成为另外一个集团狙击的目标。为什么？我说过嘛，你为了炒这只股票，你把你的人力资源资金筹码都投进去的时候，投进去的时候刚开始有动作，人家会发觉啊。不要认为你就是股市当中最厉害的那个人，相对的会有比你更厉害的人在观察数据，而且现在都 AI 的时代了， AI 甚至可以观察到这只股票的交易，它可能可以设个 警报，设警告可以设哦。比如说这只股票平常最多的大盘交易量可能也只有10到50张，那如果突然出现100张在进的时候，它可能就跳警报了，哪怕股价那时候还没有开始涨。那我今天我那一次就是有这种现象，就是有出现那种百张大单。我们到盘后我们再来看这个大单是哪个集团在买，然后再来就是说出了一张上影线，我今天那一次出了一只上影线，表示说最高点有人卖出了，有人走。我今天有挂，我挂上一个高点卖，其实应该要今天最高点卖，不要贪心。好，不过我还是要说了，当天的量跟价格喷出的话，最佳的买点应该会出现在隔天的开盘，所以我明天一大早就很早起来，就要看看开盘。如果说今天开盘的筹码够多，可能它会再上去一点点，然后就差不多要走了。那至于说后面再涨就是让人家去炒作了，我们就不碰了，这是我的概念。那当然有些人觉得说哇涨个2-3倍、4-5倍，我来讲那样要做工啊，永远不欠你一个。那反过来就是说，我们在集团股里面当中，你挑这种所谓的大型的龙头股的时候啊，因为它资本额够大，它就没有办法单靠一个人个人的力量去炒作它，这个时候它就只能靠什么？靠放风声，放风声。看这个股价都没什么变化，没什么变化，它当然有一定的支撑了，但我不会建议大家来做这个所谓的做这个投资啊。为什么？因为我们告诉你，如果像这种你就要去算它的股利啊，
你要去算股利，南亚比如说配3块，配 7.5， 你看2021配 7.5， 本益比现金殖利率 9.3 亿，那当然这个就比定存好很多啊。那我们来看它的除息日是2022年7月6号，2022年7月6号是多少，还走险，你看在这里有没有看到它除这么多，它的价格啊，它的价格从 83.2 除完全变成65。就是跌这么多除息除选就是跌这么多，不是说只跌那个账面块的7块而已，不止它这个是有精算的啦，算它的这个股本的会影响到它的股价多少除权除掉更多就是分股票掉更多。那你看如果你今天的你今天我说过的嘛，你如果想要所谓的存股，那你当然就是除完全挑低点买嘛，那有两个低点让你买，你们看到70、6770以下，你们看到两个70以下，那如果说你买在70以下你做存股，那今天的价格已经来到了 79.4，你们看到，所以买在这里的存股来到这里 79.4， 那他这一次出多少，他这一次要出3块钱，那出三块钱的话出了没有，我看一下他出三块钱，现金股利发放日7月28，一样下个月下个月来，那这个就是一个除权前拉除权前拉除权前拉那可能拉到81正在高一点点，除下来可能剩下78除3块钱，那可能一样他做了一波啦，可这波没上去有人先跑了然后下来再做一波这就是除权前行情除权前的话，那如果他可能拉到81、82，那除完全可能剩下783块钱的左右。那你们看到我说的存股不是叫你买在最高他这边可能 叫人家在存股存股除3块你要去存股，存股怎么可能去买在81啦，拜托大概大哥怎么可能去买80啊，你懂我意思吗，买在78也不对啊，对不对，人家存股是买在上一波除完之后的低点，然后70块，然后70块他到这边就算涨到80他也赚了10块钱，他不储他都赚10块钱，他一张都赚10000，你懂我意思吗，一张80块的股票赚10000。来我们来看一下10除以80是多少10除以80乘以100都12.5%光南亚去年光南亚去年你在除完息的最低点那当然低点不是说除完马上就买这个还是经过评估就是说跌到除完跌然后有一个底部的时候买进这样子那当然你要看当时的买盘因为那时候纯股族会真的进来那今天你买在一个相对的年度的低点的时候你一年可以赚12%那为什么不做呢，对不对，那当中这一年你都不用动它你就放着，等到它来年要在除息的时候你再决定要不要跟它除再卖掉这样子因为通常都是这种大型的权值股资优股这个老牌的有赚钱的这种老股它都会有一定的涨幅除权前会有一定的涨幅，那这个从财报上都可以每个月去观察嘛。对啊，那当中你如果有高涨什么你想要卖那当然是另外一回事可是相对的鼓励人家存股不是在高档去鼓励人家存股，鼓励存股应该是要在除完全之后然后找到相对的低点，
然后你可能比如说你手上100万，你就买个100万放着。好，那我们就是一年后我们再看这一支股票价格怎么样。当然你说如果你超过了10%，你想要卖可以啊，可以卖掉，但是也建议你不要再追回来了，你再追回来就可能会相对的垫到你的那个价格，所以我会建议你还是观察。如果你还是要再买同一支的，那可能他们买较高啦，可是我会建议你就是波段的底部再去买，比如说波段的底部，比如说你从这里买涨到这边，你说啊我想要卖掉了7块钱，好，那你卖掉，那你可能就是相对跌一定的比例，或相对在一定的价格，比如说我就这边这多少，74、70，最低73，那你不可能说再回到这个价格啦，不可能啦，它可能在跌，那你就是在这个点，在这三个点连成一线的这个地方，就是跌破买进，这边可能就是你的第二次的买进点，那你这边可能赚了7块，然后再就是，例如说买在这边就是买在73，73能涨到这边，78又赚5块。那要跌到这边，你可能要买七十七，77可能要80要卖掉，要赚3块，然后又跌回来，这样可能你这样全部三个波段做3次，会超越你从70到80的10块钱，可是你要做3次，那这个东西你要判断的很精准，这个就其实我是觉得这种不大好判断啦，尤其这个叫牛皮股啊，不晒当哈，这要等很久哦，这要等很久，对，可能一等你看快3个月哈，3个月4个月哈，所以我是比较偏投资向投机一点的哈，就可能50%60%这边哈，可是如果今天我在分享给大家正确的资讯的时候，为大家就是把投资提高到安全一点哈，安全层面可能要提高到70%。投机少一点这样子，投机少一点，所以这个从类股上选择跟选股就很重要了。好，那今天就到这里，我是老郭，讲久一点，欢迎大家来到我的频道，这是一个分享投资的，我们不鼓励推荐个股，但是我会把我实际操作的一些经验的数据让大家小看一下，说其实网络上在讲说什么几十倍、20倍、30倍几百倍，那个其实都是骗人的啦。如果你要自己操作、自己买卖、自己投资，你就是从最基本的去学习。好，那你就把你的获利定在3%到5%，好，3%到5%。然后，如果你是做年度的投资的话，获利挑好股啊，挑好股，买在低点挑好股，一整年存下来，可能都超过定存了，超过2-3倍这样子，是没有问题的啦。那当然，这个资金你一定要不动了，那很简单，你看南亚这种东西，如果说你放一整年，去年放到现在有12%的话，例如最少10%啦，例如啦，这样子。当然它每一年不一样，这个也要看每一年。那如果说有个10%，你去年放100万，那你今年要赚10万，那如果放200万是多少？200万就是20万，那如果存300万呢，就是30万。年赚30万已经是等于一个小基层的服务人员一年的收入了，你懂我的意思吗？所以他只要存到400万，然后做一个很好的投资，很好的标的的投资，400万很好标的的投资，你一年可能10%就让你赚40万，那40万就等于你有工作，而你也不需要操作，但是你一年就有了获利的10%，那这个东西也不需要去盯盘啊，你只要设个警报，设个设定，时间到了提醒你，手机提醒你说，有这个价格了，那就再把资金买进去放着这样子而已啊，然后再设个警报，到了一定的比例，告诉你，又来到了除权了，一年一次，对不对？一年一次，一年会很久吗？不久啊，一年一次，那这笔钱就可以让你出国玩一玩，或者是再用来投入下一次。下一次再买进的资金这样子，好，那慢慢学习了哈。那我们今天讲的就是类股，类股。
那以后还会针对很多类股去讲啦，今天只是大家跟你讲说让你去看去比较，利用雅虎。那如果今天你用其他的软体或者其他你我之前有介绍过的嘛，其他软体它也有很多资讯可以看，那我们以后再慢慢的一个一个介绍。那下次我再来讲一下大家都知道的几个技术线型，那我用比较简单的方式让大家去了解，因为老师讲的那个东西我觉得是在股市的技术面的东西，你不要去记形态啦，你不要去记它长怎么样啦，我们用趋势来判断就好了。因为长怎么样其实也都是源自于人性跟趋势，它怎么形态并不是所谓的一定代表啦，但是它所代表的趋势是有一定的可能性的，但是不是代表那个技术的形态是一定代表买进或买出，决定权其实都还是在筹码要进来还是要出去，所以趋势只是给你一个方向性，但是不是跟你证明说这样子就是一个讯号，讯号都是在盘中看盘这个东西，或者是盘后看到 K 线。但是如果说你今天判断是涨，可是其实有可能一个新闻或者是一个消息，或者是有一个大集团进来要空头，它就下来了。所以我才会讲说为什么股价要挑高的，挑资本大的，资本大的主要就是要撼动它的资本必须要很大，不是那么容易去撼动的，这样对你来讲相对安全。好，那今天就到这里，我是老郭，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下期再见，拜拜。